哎，这里，看这里，这好像2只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川子啊。今天风太大了，我只能以这样的开场方式啊，给你们打个招呼。来，上来就是2楼细猪，哈哈哈哈，2只啊！哎呀，我天哪，这是一对，这是啊，干啥呢？耍朋友呢？上货了哈，哈哈哈哈哈！2个大木耳朵，开心。哎呀嘿，哎呀我天哪，这个扇贝跟这个生蚝怎么一起去了？不太合适啊，宝贝儿。哎嘿，是不是有东西？你看，我就说吧，啊，大木耳螺，哦，这毛哈，哎呦，哎呀嘿，哎呀嘿，哎呀嘿，这大货。最近这个玩意儿啊，他们这个季节挺多的，好多船的话都到深海里边去捞这个玩意儿。看见没？这小嘴，小眼睛，哎嘿，小 baby， 嘿嘿嘿，发现了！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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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要反抗，你看到没？这它还要反抗！哎呀，这个大！哎，来，又一只！哎呦妈呀！来，哎呦！哎，这个不是的吗？哎呀，这个造型有点以假乱真了哈，差点上当了。小眼睛看到没？木耳螺这个应该是。哎，来，谢谢。嘿嘿，小孩。这有点太小了，这还一只壳。今天风不小啊！哎呦我天哪！咱们往里走啊！哟呵，啊！来，这还一只。哎，这个是个小海葵。哎，脱水喽！这个小就不要了，调戏一下。啊！哎嘿嘿嘿嘿嘿嘿嘿，小八爪看到没？你看，尽管你伪装的再好，那也逃不过俺猎人的眼睛啊！哎呀，我天，这个真大啊！哇塞，这个真大，这个啊，像一大扇子一样嘿嘿嘿，我洗干净点啊，回家带你再洗个热水澡。洋洋家庭庭，生日快乐！噔噔噔，生日快乐！看看妈妈给你买了什么礼物？什么礼？不会又是一沓子练习吧？没有，一定是一沓子练习。买个书包送给你。子静，爸爸给你买生日礼物了。什么礼物？不会又是烟花吗？不是，烟花只是爸爸送给你的第一个礼物。爸爸送给你的第2个礼物就是这绘图案，第2个礼物就是你最喜欢的卡片，10块钱一包。满不满意？开开心。那我有没有？第3样礼物什么礼物？还是你喜欢的卡片，2包10块。为什么我就没有？怎么样？开不开心？开心。爸爸把我最近这1星期的烟钱都给你买卡片了，你要不要亲爸爸一下？这个吗？这个嘛，我亲你爸。为什么我就没有？你又不喜欢我，你又没过生日。你不应该2份1份1个吗？那不一样啊，这过生日啊。对呀，过生日的时候，爸爸也给你送卡片，行不行？骗人！不骗你。哎，你要这样子的话，我就要不高兴了。什么意思啊？啊？哥哥过生日，爸爸不应该给他买个礼物吗？他又没过生日啊。没过生日，给他1份儿，给他1份儿，怎么了？不正好吗？那你总要做出区别嘛。有什么区别啊？妈妈1份8张，那我干脆给他8张不就？那哥再重新给你1份，好吧？好不好？就那鸡娃嘛。走，宝贝。有人怎么了？嘛哈？
哇，这么多呀！里面还有猕猴桃、去给送给安妮奶。火龙果这。哇塞！还有什么？还有巧克力。没有东西。哦，我要吃一碗最大的，我要把这最大的全部都给吃掉。哦哇，跟这气了行不行？来，快点宝贝，不要不要给你碗最大。不要！哎，这不吃就没有哦。哦，妈，这不吃啊？烟锅太大了。吃掉。把这个吃的都给洋洋了，这都是洋洋的啊，不要！这都不许动。不要！这不吃啊？厉害，谢谢爷爷，你不知道啊？你还知道上？谢谢爷爷为我们送来的蛋糕。我知道，这不是巧，这是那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到这里了啊。那个喜欢串子，记得给我点个赞，评个论，点个发，谢谢大家啊！祝晚上的生日快乐！